大家知道啊，我们本着两岸一家亲的原则啊，为了促进啊，进一步促进两岸的经济文化交流啊，我们出台了啊这个三十条措施。三十条措施其中有三条啊，是对两岸的啊这个影视啊这个交流合作啊，那么这个专门啊做出了这个就是扩大开放的啊，那么这么一些规定啊，应该说啊。随着这些啊政策的落地和落实啊啊，我们已经看到了啊它的具体成果啊，就如刚才啊这个杨庄先生点到的啊这部电视剧啊《两岸一家人》啊，我也有时间哈哈看了几集啊，我也注意到啊这里面这个剧中的导演啊一些啊主要的角色，那么都是由台湾的演员担任的啊，那么这在过去是未曾有过的现象。这也体现了啊，三十一条出台之后啊，再进一步啊促进两岸文化交流啊，在为台湾演艺人员啊，来大陆发展，或者说啊，通过两岸的交，通过两岸的合作啊，那么能够啊，大家能够共同的啊，这个演绎好啊，在当代啊，中国啊，在两岸之间啊，大家发生的啊各种啊这个感人的故事。啊，来共同的弘扬好啊，我们中华的文化啊，我相信啊，这个或者并且我期待啊，那么像《幸福一家人》啊这样啊，两岸共同啊合作创作的作品啊，会越来越多啊，那么在海峡两岸啊能够产生越来越大的影响。